到一个别人不敢进，往前再转一转，这应该弹出条道块啊，弹到那个后边，为的主要是全是石头，没有人修的路。全是石头啊，没问题。就这样踩架石头来试，才能找到感觉。这个压石头，不要躲石头。这条路是昨天晚上我们压出来的。是3.02。